我让你跟当事人保持距离，不是怕你搞砸案子，而是希望你保护自己。许先生希望能够在庭外达成和解，这份协议足以证明我们的诚意。更何况白小姐严选人士嘛，是，一旦走诉讼流程会被八卦曝光，这恐怕对她的形象来说不太好吧？完美，真的很完美。可惜我不接受。钱律师，您不接受，经过您当事人同意了吗？您在没有和当事人沟通的情况下，为了自己的私利，拒绝了我们这份和解方案。我拒绝接受这份和解协议，是因为我知道这不是最好的和解方案，你们可以给到更多。徐先生，您的企业正在上市的关键时期，起诉对于上市意味着什么，您应该很清楚。上市之后，您的财产会以几何倍数增值。比起这些，您提供给您前妻的和解金额可就9牛1毛了。所以，到底签署这份和解协议对谁更有利？你们想清楚再来和我谈吧。那咱们下次再聊。钱律师，感谢你啊。我们回头拒绝啊。慢走。老爸，我们不跟白新门沟通，直接拒绝，这样好吗？会不会出问题啊？在跟他们会面之前，我已经跟白星门沟通过了，他不接受和解，不论徐静给出什么样的和解条件。那你为什么还让徐静回去再想想有没有更好的解决方案？为了给他们和解的希望啊。你是为了故意迷惑他们，让他们分心，不好好准备诉讼吗？你是觉得我要靠迷惑别人才能赢吗？没有那么多为什么，这是白星盟的意思。作为律师，你只要做好该做的事就行了，不要去探究当事人内心世界。还有啊，我要提醒你，不要因为觉得跟对方律师有私交、有好感，就对案子不专业。没有那回事啊。你们眉来眼去，当我没看见是吗？老板，你误会了，真的，顾北清是我的大学学长，他研一的时候我在大一，我的司法考试还是在他的辅导下才过的。后来他就毕业出了国了，我们就可久没联系了。今天是他回国以后我们第一次见面，真的。真的不是你想的那样啊！我保证，我绝对不会因为私人关系影响工作的。你司法考试多少分啊？刚过合格分数线。那还辅导你司法考试呢，就辅导出这分数，水平也太差了。肯定是因为昨天晚上我私自做饭吵到你了，所以你故意针对我。你今晚可以做了。啊？你干嘛？我在想今天晚上的菜单，老板想吃什么？别耽误工作。别耽误工作。姐，你怎么来了？哎，瑶瑶，姐的大学同学出车祸了，她在外地，现在也没有人照顾她，我得赶过去。魏震天，你帮我照顾几天。我吗？但把这个拿着。但是姐姐要去赶高铁，来不及了，拜托你了啊！但是我不要给他喂食。好可爱呀！哎，一会儿老板回来，你可千万不能叫，知道吗？啊，叫什么名字？魏震天。魏震天。千万别叫，千万别叫。老板，你回来啦？
家里怎么有股狗味儿啊？有吗？我可能刚刚吃了臭豆腐。别在家里吃臭豆腐了。哇，这个小狗好可爱啊！其实我一直都挺喜欢小狗的，狗狗又可爱又活泼又亲人，啊，最重要的是它跟人类是最好的朋友呢。狗狗跟人的感情可以追溯到几千年之前。这个是我今天谈事儿客户女儿挂着的。不要因为一个狗的挂件就推测我喜欢狗。家里绝对不允许养狗，你死了这条心。为什么啊？狗是人类最好的朋友。有狗没你，有你没狗。魏正天，你看，这是你的好朋友霸天虎。我跟你说啊，你想在这里住，千万不要叫，知道吗？陈瑶，你干嘛呢？我在学狗叫，有毛病是吧？不要叫，要不然你会被赶出去的。别叫，别叫，别叫！不要叫，不要叫！好，老板。程瑶，我希望你不要再发出任何的气息。这是什么？狗啊！我知道这是狗啊！我是说，它怎么在这儿了？老板，你怕狗啊？先别管这些，先把它从我身上移开！快！哦，快把它移开！今天立刻马上把它给我弄走！别呀，老板，它是我姐姐的狗，我姐姐出差了，想在我们这寄养一段时间。你放心吧，我会让它一直在房间里，不出来打扰你的。不行，你要养的话，年终奖彻底没了。老板，你仔细想想，其实养狗有很多好处的，比如说，狗狗是人类最忠实的朋友，它会给人类提供情绪价值，而且我们在办公室久坐，出去遛遛狗还可以锻炼一下身体呢。这口才留着打官司时候用吧。我说不许养就是不许养，你往后退点。那不能因为你是老板，我都说了会让它在房间里不出来打扰你的，而且我每天都给你做宵夜和晚饭，也用了很多的时间跟精力。难道不是为了还债吗？那不是也治好了你的失眠吗？我已经看过了，你接了一个心理医生的案子，标的额只有500万，这一点都不符合你平时接案子的水准，肯定有反常。你调查我？那我也是当事人，有知情的权利吗？这个事情换做任何人都会觉得疑惑吧。老板，心理医生都没有治好的失眠，我治好了，能不能看在这个份上让狗狗留下来？程瑶，凡事不要自作主张，更不要自作聪明。未经允许的调查就是侵犯，把它弄走。哎呀，至于那么生气吗？那我要是不查清楚，岂不是被你剥削的连骨头都不剩了？算了，这项特殊技能，考核的时候还能加个分呢。太阳公公回家了，月亮姐
街当空照，河里鱼儿不吐泡，树叶安静了。小蓝猫，快睡觉，梦里星狗不能来客厅。在微笑。小蓝猫一睡着，胡子跳一跳。小蓝猫快睡觉，小熊小狗都困了。小蓝猫一睡着，妈妈数睫毛。别跑，陈瑶，不用着急，老板不在，他早上临时有急事儿去机场了。那就好，我也不想一大早看到他。其实还有一个原因是，他知道你迟到了，所以迟到半个点儿和迟到一天区别不大。一早来找你，发现你不在，给你留了个纸条。一会儿白星萌来访，你负责接待。今早迟到，扣全勤。程律师，帮帮我好吗？你怎么了，白小姐？徐俊啊，他知道我不同意和解，派人找上门来了，威胁我、恐吓我，让我一定要同意和解。我不知道应该怎么办了。他问我需要多少钱，你知道的。我这个时候起诉，不是要敲诈勒索，我就是为了2个字：公正。我要法院公正的判决。我明白的，不过威胁跟恐吓这是违法的，你报警了吗？没有，我害怕，我不想回到以前。我们2个离婚之前，他就是这样，如果不合他的心意，他就会一直磨我、逼迫我，直到我同意为止。所以我才来求你，因为我经历了好多痛苦，才走过这段阴影。我不想再回到从前了。程律师，你能不能帮我挡一挡？我把你的联系方式给他行吗？白小姐，我很想帮你，但是对外直接沟通这个事情，我还不够层级呢。这个事情你可能还是得找一下钱律师，对不起啊。如果拜托钱律师有用的话，我就拜托他了。他说过，法律服务范围内的事儿他才负责，其他的浪费时间的事儿他不会处理的。你不用替我做决定，也不涉及案件的事儿，只是我没有勇气再面对他了。他这个人控制欲强，还会跟踪我。这段时间我戏都没法拍了，我生怕一回头他出现在片场里。所以求求你了，程律师，你就是做一个中间人，表明我的态度，我的意思就可以。剩下的让我们静静的等法院的判决，好吗？好吧。谢谢你，谢谢。我把你的电话发给他。我发过去了。拜托你，来了。程律师您好，我前妻说让我直接联系您就行了，说只要是经过您的同意，她就愿意同意跟我谈这个撤诉的事宜。徐先生，你有什么话就直接说吧。我真的有很大的诚意。在这段婚姻当中呢，我确实是有自己的问题，太过注重事业了，所以导致我们现在。徐先生，您跟我说这些也没有用，我们一切都还是交给法律吧。希望你以后不要再来打扰我的当事人了，更不要威胁恐吓他。我从来都没有威胁过他，我从来都没有过。一切还是等法律裁决吧，拜拜。谢谢你，谢谢你，程律师。不然我真的不知道应该怎么办了。没事的，都会好的，白小姐。我相信。
程律师，您好，我恳求你啊，能不能让我跟我前妻见一面？因为真的是10万火急了，我真的希望我们能够当面坐下来，才能把现在所有的情况弄清楚。徐先生，我该说的已经说了，不好意思。不是，我们见个面就这么难吗？我要回家了，有什么事儿在工作的时候说吧。程律师，你能听我说一句吗？徐先生，你要干嘛？听我说一句可以吗？徐先生，你想干什么呀？我承认，我确实不应该在离婚的时候做空财产。这段婚姻我确实也有问题，但是白星萌他没有问题吗？啊？我只不过希望我们两个能够坐下来，坦诚不公的好好聊一聊，各退一步，没有必要把人逼到死路上吧。徐先生，你冷静一点啊！而且事情都已经到这个地步了，你怎么还在怪白小姐啊？你应该回去好好想想自己到底哪里做错了事情。你别再跟着我了，我要报警了。现场什么情况？我也不是很清楚。当时我看见他的时候，他就已经跳下来了，就从这儿。对。那你认识他吗？不认识。经常从这进出的人我都挺眼熟，他应该是第一次。就我今天晚上就得加班。我进去。你老板可烦人了。那你下班给我打电话，咱们去问他事。行。团团在线的总裁徐俊稍早前在总部大楼跳楼身亡，以下是他自杀前发布的微博：我白手起家创立了团团在线，在上市前夕却遭遇前妻诉讼，和解无门，半生心血眼见毁于一旦，与前妻千疮百孔的婚姻也被有些人拿到公众视野里点评。这些不实爆料将我的形象完全扭曲，全网的抹黑让很多的朋友对我的人品产生了怀疑，我的名声降到了谷底，铺天盖地的谩骂声不绝于耳。而压垮我的最后一根稻草是，有些人将这次潜在的无法和解的诉讼情况告知了我的投资者，陆续有投资者要求撤资，团团在线上市无门，而竞争对手却一路顺风。我昨天刚吃了瓜，说徐俊和白星萌原来真的结过婚，结果啊，这个瓜还没消化，就看到徐俊发的遗书。是啊，昨天全网一起在骂徐俊是渣男，结果现在徐俊死了。他的遗书暗示白星萌也不是省油的灯，说自己遭遇了白星萌的骗婚。可我觉得白星萌看着那么清纯，也不像是那么有心机的人啊。那可说不好，娱乐圈的事儿真真假假。哎，车来了。他这个内心也太脆弱了吧！公司上不了市就这么想不开，还给白星萌泼脏水。你这样一看，白星萌真的实在是太惨了。甜甜，我先不跟你说了。就是这样。您拨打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我跟你们说，白星萌这个案子啊，这是
他们怎么了，谭英姐？白星萌又找邓明当代理律师了，刚开了新闻发布会。请问徐俊先生选择自杀，是否与白小姐起诉离婚一事有关？白星萌小姐起诉徐俊，离婚后财产再次分割一案呢，是白星萌小姐对其婚内财产的合法权益的维护。白星萌小姐本着分手亦是朋友的原则，也是接受和解的。但是出于对专业人士的信任，白小姐把所有的沟通事宜全权交给了均衡律所的专业律师。白小姐从来没有跟徐俊先生进行直接沟通过。可是呢，由于律师疏于告知，白星萌小姐并不知道徐俊先生生前曾多次要求与白小姐进行沟通，由此造成的悲剧，我们也深表痛心呐。不是他怎么能这么说啊？当初是他哭着拜托我跟徐俊沟通的，他怎么现在把锅全甩给均衡了？这肯定是邓明给他制定的策略啊！他这人最会操纵舆论了。您的意思是，徐俊先生的死很大程度上是由均衡律所造成的？那么，请问白小姐将如何处理后续事宜？针对于徐俊先生呢，在微博上的一些不实指责，出于人道主义精神，白星萌小姐呢决定撤回对其的起诉。但是针对于某些媒体、自媒体、营销号对事实的歪曲、捏造、造谣以及诽谤，我们坚决追究其法律责任。对于均衡律所怠于履行其职责，白小姐将依法解除其代理协议，保留追究其法律责任的权利。后续的法律事宜呢，全权交给德威律所，也就是我代理。行了，别看了，免得糟心。你自己也小心点儿，钱恒马上就开庭回来了，你想想怎么跟他解释。闯了这么大的祸，还怎么解释啊？哎呀，你也不用这么丧。这邓明会买水军，咱就搬座山给他填了，是不是？跟咱们斗，他还嫩着点儿。我现在就去联系媒体，平息舆论啊。公关方面大家都特别相信你，但是发生这种事，按惯例钱律回来肯定第一时间开除程阳，你想想办法。好，我想想。吃点甜的，调整下情绪，相信吴律的公关能力。谢谢谭英姐。这是钱律说的那个资料，发给我一下哈。钱律回来了吗？钱律还在开庭呢，他让我回来送个资料。那有没有办法联系到他？钱律开庭的时候手机向来是关机的。啊？现在怎么办啊？都是我的错，又闯祸。严谨的说呢，也不全是，只有一半吧。你那认真劲儿能不能省一省，不会挑事啊？我继续忙了。陈阳他不是那个意思啊。这个事儿也不能全怪你。你想啊，白星萌演技好是受过全国人民肯定的。不能就这么干等着，一定有办法的。那你想怎么办？你总不能去逼白星萌自己道歉吧？吃点甜的，缓缓啊。你去哪儿？找白星萌。哎，程远，
姐，当初是你拜托我跟徐俊交涉的，你怎么现在把责任推给均衡了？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什么不知道我在说什么？哎，干嘛你？啊？你能不能不要在这无理取闹？我没有无理取闹，白小姐，我希望你可以澄清事实，白小姐。什么事实？你所谓的事实就是，你跟徐俊私下里交涉是白小姐指使的，是吧？那好，那白小姐在告知你的时候给你发的短信、邮件有没有？她口头拜托我的。那就是有录音了，有吗？也没有。那你所谓的这个事实，我是不是可以理解成，你因为不愿意承担你失职造成的这个过错，然后你想出一个办法诬陷我当事人？我没有。没有，你拿出证据来呀！你拿出证据证明我当事人知晓你多次恶意阻拦徐俊跟他沟通，这是正当的证据。我没有，白小姐，你说句话呀！白小姐，你先上车休息，这边我来处理啊。你松手！瑶瑶，我告诉你啊，姐夫是想帮你。不是我姐夫。好，是前姐夫行吗？前姐夫是想帮你的。我刚才不是跟你说了吗？我说你拿出证据来，那你拿出证据来不就完事儿了吗？是不是？你又拿不出来，对不对？行了，瑶瑶，你也不要太自责啊！我相信徐俊的死肯定不是因为你，好吗？但是吧，你的这个行为确实让他绝望了，你让他走投无路了，这就是你的失职啊，对不对？程瑶是我的员工，你没资格说他失职。哎呦，这不是钱律师吗？哎呀，咱俩真的是好久不见了呀！我一直想要联系您呢，这不是今年的咱们这个金天评奖吗？我有侥幸的赢了你一丢丢，让你们陪跑，我真的是挺过意不去的。所以吧，我想请你吃个饭，但是你看我最近又是做节目啊，又是采访啊，真的挺忙的。哎，要不然这样吧，咱们这2天一起吃个饭。不用了，我要是你啊，现在就不会光想着吃饭，而是早点回去翻翻法律条文，临时抱抱佛脚。毕竟这些年在法庭上，你一次都没有赢过。对，钱律师一直是我的榜样，我在后面追的可努力了。怎么样？别再搞什么小动作。搞小动作啊，用词儿真土。抱歉，白小姐，久等了啊。你最好别惹钱恒，别把事儿弄复杂。主要的是徐俊，这事儿你把我摘干净。放心吧，我还有后手呢。是不是特别喜欢被人打脸的感觉？我真的傻透了，老板，你骂我吧。我的时间很宝贵的，有骂你的功夫，我不如多接几个案子。下车。说吧，怎么回事？我没有阻止徐俊、白新萌见面，是白新萌自己要求的。
我当初就觉得他在婚姻里太苦了，所以想帮帮他。我提醒过你，不要离你的当事人太近。你只是名律师，他只是你的客户，谁也没让你对客户掏心掏肺的。对不起，老板，我给均衡抹黑了。你要是不想见我，我可以马上走人。搞出这么大一个烂摊子，拍拍屁股就想走人了？我做错的事情，我愿意赔偿。你赔得起吗？那老板，你需要我怎么做？你说什么我都听。你说呢？我愿意。愿意什么？愿意给老板做牛做马，做一辈子的助理。你要我跟你到底是有多大的仇？行了，先说说案子吧。你错哪儿了？我错在不应该不听老板的话，跟客户保持距离，更不应该感情用事，在工作中不保持理性。没了？嗯。还有，不应该有这么好的老板还惹事，还窥探老板的隐私。还有呢？还有，我想不到了，该不会是因为我养狗吧？你说你做的一切都是白星猛授意的。我真的很怀疑，真的不是你自己的决定。老板，你不相信我吗？现在很多律师在办案的时候有私心，吃了原告吃被告。比如你说服白星萌不见面，同时去接触许俊，趁机为对方要好处费。答应拿了钱之后就促成双方见面和解，本来神不知鬼不觉2000新美的方案，只可惜徐俊心理承受能力太差，你算错了，他自杀了。我没有，我怎么可能是这样的人呢？老板，我保证，我绝对没有从中获利过1分钱。证据呢？我没有证据。不过，老板，你这么聪明，你一定会查出真相的。如果你愿意的话，我愿意跟你签合同，给你打1辈子的工。还讹上我了是吧？现在呢，知道自己错哪儿了？我让你跟客户保持距离，不是怕你搞砸案子，而是希望你能懂得保护自己。做律师有属于自己的职业风险，不是光靠热心和热情就够了。很多公益维权案的律师最后把自己围得吊销了执照，围进了监狱。你要学会识别给哪些人代理会有风险，把这些风险掌握在可控的范围之内，保留好代理过程中的证据。程瑶，你是一名律师，更应该知道法律的界限在哪，怎么操作才是最安全的。长点教训吧，那接这个案子还不算太贵。老板，没有证据，你为什么愿意帮我？我相信你。为什么？因为你的智商还不够。老板有智商就够了，我还是要跟老板多学习。行了，公私分明。白星萌的律师费我会1分不少的收。在这个世界上，还没有我解决不了的事。老板，今天晚餐全是新鲜的海鲜，你快尝尝。这生蚝淋点柠檬汁，去腥效果更好吧？我下次改进。这墨鱼我喜欢烤着吃。那我去买个烤箱。这皮皮虾挺扎人的。我来帮您剥吧。为了抵债，你今天格外努力啊。老板，今天的晚餐是专门用来感谢您的，不用算在账单里。谢谢您啊，老板，谢谢您愿意花时间给我摆事实、讲道理。谢谢您鼓励我。患难见真情，你现在就是我人生路上的一座丰碑，指引我前面的方向。你等会儿，从哪儿抄的？这是？这些都是我最真实的想法。对
对了，老板，你喜欢我做饭的时候唱什么歌啊？你给我个歌单，我去学。我只是偶尔失眠，又不是一直失眠。那我也要时刻准备着，不能懈怠。行吧，既然这么诚恳，那你就写10000字的自我反省吧。这么多？手写，查重率不得高于10%。还有啊，别以为我吃了你的海鲜就能放过你，工作上的失误，该有的惩罚一样都不能少。但是等我处理完白青梦的事再说，吃饭吧。老板下好了。我只不过希望我们两个能够坐下来，坦诚不公的好好聊一聊，各退一步，没有必要把人逼到死路上吧。他那天找我是不是已经走投无路了？徐俊的死肯定不是因为你，但是吧，你的这个行为确实让他绝望了，你让他走投无路了，这就是你的失职啊，对不对？徐轩的哥哥，对于我弟弟的不幸离世，我和我们家人都觉得很突然，我们根本就无法接受。其实，如果当时我弟弟跟他前妻白星门好好沟通的话，还是有和解的可能的。我弟弟也不至于这么绝望，悲剧就不可能发生。我现在就想问问陈大律师，你良心不会痛吗？你是出于什么私心去阻止我弟弟跟他前妻进行沟通的？吃人血馒头的邪恶律师程阳，黑心律师，只要给钱，啥都干得出来，简直是毁业界名声。这人简直令人作呕。欺人的律师，我吐了。出律权，杀人犯。喂，你好。你个杀人凶手，你个害人精！石瑶，别再接电话了。他们怎么会有我的号码呀？网络时代没有秘密，只要稍微人肉一下，所有的信息都是透明的。跟我出去一趟吧。你们需要点什么？我想要那个。给他来一杯无酒精鸡尾酒，我要那个。请稍等。可是老板，我想喝酒。你酒量太差了，酒品比酒量更差。那今天不是特殊情况吗？你上次喝酒发生了什么？需要我提醒你吗？那还不如在家里呢，为什么要出来？家里有狗。
以你带我出来是想让我放松放松，调整一下自己。你想的真美。钱律，瑶瑶，学长，这么巧啊？钱律约我，因为瑶瑶的事了。要不是因为程瑶，你觉得我会想见你吗？今天找你过来，是希望你能将你作为徐俊代理律师所掌握的关于他们婚姻的情况告诉程瑶。当然，关于案件保密的部分，你可以不用提，只从你个人角度分析就行了。唉，其实我也没想到，他最后没有撑住。徐俊其实一直患有很严重的抑郁症，很长时间了。他之前一直靠药物能勉强稳定病情。可是我根本不知道他有抑郁症。瑶瑶，我知道，面对徐俊的死，不管是从你的内心还是外界的舆论，对你来说都是一种压力，会让你觉得是自己的错。其实不是的，这都是白星萌的责任。白星萌一直对徐俊有抑郁症这件事情一直都知情。但是白星萌说他才是这段婚姻的受害者，是徐俊对他冷嘲热讽，甚至家暴他。他给你看过证据吧？我这儿可是有徐俊得抑郁症的诊断书，还有他们之前的聊天记录的。白星萌什么时候说过自己是婚姻的受害者？我怎么不知道啊？有一次开完会，他把我单独留在会议间，跟我确认证据的那一次。不愧是知名的演员，用演技颠倒黑白。徐俊死前的微博发的都是真的。